因为 AI 科技的发展，加这手机啊愈来愈普遍，传统咱做生意咧用的这计算机可能会渐渐消失。照话讲，大家人拢有的手机已经有计算功能 ，AI 模型更加是愈来愈新、愈来愈多。真侪人感觉对这个计算机的需求是愈来愈低。不过，行伫泰国街路上，每一间店家的柜台也是有计算机，对业者来讲真方便、快速、特性。和计算机一定是开店最省力、一个必备的工具。หนึ่งประโยชน์ของเครื่องคิดเลขก็คือว่าเราเอามากดให้ลูกค้าดูได้ว่าสมมติเป็นต่างชาติที่ไม่เข้าใจภาษาหรือว่าอาจจะไม่ใช่ภาษาอังกฤษเลยหรือว่าจะเป็นฝรั่งเศสหรืออะไรที่เราแบบแปลกๆมากๆอ่ะเราก็จะใช้เครื่องคิดเลขกดว่า1ชิ้นราคาเท่าไหร่80 บาท90 บาทซึ่งบางครั้งการพูดสื่อสารเนี่ยบางทีเขาอาจจะเข้าใจผิด全世界上大的日本计算机制造公司卡西欧承认讲，计算机的销量确实是不如以往。在2024到2025年中间，因为全球卖出3900万台计算機，甲2019到2029年中間4500万台来比較，是變較少。そうですね。電卓は今でも需要はあると思います。世界中どこでもスマートフォンの電波が通じるわけではありませんし、必要な機能に集約された、最適化された、ツールだと思っています。不过，伫大学的教室内底有教授是观察到，甲计算机比起来，学生更加爱用 AI。对着主修会计也是工程学生来讲，上课往往需要使用计算机来辅助计算。较早上课时，大家拢一台，不过真侪学生发现，过去爱辛苦列出的这个算术程式的问题，即阵只要问一下 AI， 就会使一摆就得到答案。不过专家也警告 ，AI 模型永远是无完美，也无一定解会出所有数学题目。也无论是 AI、手机啊，也是计算机，拢只是辅助工具。解答问题上界重要，也是人类这个巧大脑。公视新闻由派顺编译。